我现在过着天真烂漫的生活，每天都和姐姐一起玩耍，没有忧愁，没烦恼，也没有勾心斗角的尔虞我诈。可我知道的时光不会太久，因为我只是普通黄昏的娃，在街上，在铺下，在小院中，光顾着王孙子的几个友。如果有一阵快乐已远去，请把我留在在这时光里。如果有一阵梦想已失去，请把我埋在在这煤堆里。想起那不久将来的生活，那时我已经长大了许多，没有真情，没有真爱，有的是许许多多的小三小四。可我们还是要为生存挣扎，即使煤矿又再多威胁，再来